好，燕燕，欢迎来到咱们广西桂平。谢谢光哥。今天呢，带依依来到我们桂平西山这边，这个叫浅水湾，这里吃早餐，很好玩。这个风景非常优美。对。人生在世那也就几十年，对吧？山清水秀。一定要开开心心的过好每一天。看到老板在后面炒那个了。如果呢是天气热的话呢，依依我们还可以自己去泡一个鸳鸯浴。不是泡鸳鸯浴，可以去泡澡，泡水。